大考验，考验台语顺口溜。大嘟嘟是迷彩。看大猪公咬凤梨不稀奇，看大神猪道人咬凤梨才厉害。百年难得一见的奇景，错过可惜哦。展场之星告诉你，台湾名产最 hit 哦。男生就做福利女生。什么东西？哎呦！如果你们赢的话，我们丫头做伏地挺身。到底是奶精要做伏地挺身，还是丫头要做伏地挺身呢？欢迎收看《兄弟进行曲》，做未来特别。欢迎两位可爱的特别来宾，第一位是我们的奶精。感觉好像平常的沟通语言是用国语还是台语？国语，国语，国语的。很少讲台语。台语会说吗？不太会，我还是说啊。今天呢，就考考你们的顺口溜。好，台语的顺口溜。好，我先做个示范。好，好，老师麻烦给我点音乐。哎呦 ，Tempo 来喽。这山寒极上盖赞，嘿，鹿港的朱丽是人才，哎呦，满道的好食是文旦，哎呦，人工报道是台湾，我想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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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对啊，不错哦，礼拜啊，对不对？这个示范听起来可以哦。可以，丫头谁先？谁先？谁先？我先吗？好，好，丫头先啊，加油，给我一个 tempo， 我是来给音乐，给我 tempo 嘞。就三番鸡手碰蛋，毛豆嘟嘟是迷彩，馒头好食是混蛋，狗骨头是台湾。什么是混蛋？他跟麻豆啦，他刚刚在麻豆混蛋啦，都是混蛋，都是混蛋，混蛋都是混蛋。麻豆好吃的是文蛋，对哦。我们请一个真正的麻豆来讲，念一下好不好？好，来来，麻豆念一下。我有点被他们影响了，好试看。来来来，老师来给点音乐。噔噔噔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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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山寒极上盖赞，鹿港朱丽是名产，麻豆好食是文旦，人工波多是台湾。哎呦，今天两位来哈，两位来了，我们要来进行的就是呢记忆大考验。哎呦，记忆好不好？现在很好。哎呦，不错。那我们就赶快来进行今天的记忆大考验。记忆翻牌大 PK， 每次各翻两张，翻出相同人物或对应事件，看哪队在最短时间内翻出所有答案即是赢家，有机会翻出万元奖金哦。台湾319个乡镇各有极具特色的农产品，所以第一回合将考验全台走透透的走，请帮忙将地方及名产做配对吧，加油了各位。欢迎记忆大考验，我记忆你考验。两队参赛的队伍，首先介绍我们漂亮的香池队，我们美丽的香池，可爱的丫头，帅气的爱城。哇塞！紧接着介绍我们的元昊队，我们帅气的元昊，漂亮的奶针，以及可爱的林兆远。是的，又到了寓教于乐的单元记忆大考验了，好不好？在这边呢，要跟大家宣布一下，第一回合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各位。台湾有水果王国之称，没错，全世界非常有名，是别的国家没有的，我们有；对，别的国家有的，我们更精良。而且还有一个，别的国家不好吃的，我们好吃。是的，先请我们的元昊队准备进去翻牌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元昊队请翻牌。快看快打战的，哎呦，五完蛋了，四三。二一，时间到。我们这个记忆大考验呢，地方名产记忆大考验是打散的。哎呦，好帅！只要你对得到地方跟名产就 OK 了。是的，好，我们马上要请我们的香池队准备啦。好 ，Ready。也够。干扰，干扰。大福草莓，香池最爱就是吃草莓了，厉害啦！哎，完蛋了，要变，要变，仙草，仙草就在草屯。有草的地名不一定产草的名产吧？相思队面对干扰，大福草莓，相思最爱就是吃草莓了，厉害啦！哎，完蛋了，要变，要变，仙草，仙草就在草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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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关西答对。云林，左边，左边，云林肉圆，肉圆，云林，
撞头答对。玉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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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西瓜，西瓜，错，紧张了，玉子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不错，不错，芦笋，右边，右边，绿竹笋错，赶快，赶快，赶快翻回来，好了，右边那个，右边竹笋，没有，错，玉子是那个。我知道了，玉子，玉子是芒果啦，芒果答对，白荷，白荷就白荷肉圆，莲藕答对，有没有厉害啊？玉荷包，刚刚有啊，刚刚在下面，下面，下面，上面，上面，上面，错，哎呀，可以，这个是什么？完了，右边，右边，错，不是，好，赶快随便吧，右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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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右的茶答对，赶快，赶快，赶快。是什么？台东，台东，不是不是，台东，左边，左边，快点，太平，右边，右边，你干什么？随便，随便，随便，错，哎呀，翻回去，太平，错，哇，这个没有那么难哦，绿竹笋，上面，上面，上面，错，好难哦，真的，好，用点心，用点心，上面，上面，上面，用一点心就可以了，下面，下面，下面。上面上面上面，新绿竹笋答对，太平。荔枝还没。错，请翻回去。好，不远了，不远了。太平，太平，玉荷包，大树。好，上次在这一回合用到成绩是2分15秒。哎呦，好久啊！说实在。等一下，你哎呦是觉得非常棒的成绩的意思吗？2分15秒哎！湘池队长，以我的经验，我来分享给你。是，因为我之前跟他同队的感觉，就算那个分数出来是4分钟，他也会很开心。耶！用羞耻心。我跟你讲，你们现在的问题是艾辰在你这一队，但是我跟你讲，问题不大。解决不了，好不好？元浩队他们2分多钟，接下来就看你们表现了，好不好？我们马上攻守交换。元浩队，请准备好了，好不好？有，但是在开始之前呢，我们这边有小小的一场小秀啊，没有小秀，跟我们这则题目息息相关。你又来了，什么样子的秀呢？可以介绍给大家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好不好 ？OK OK。好，老师麻烦给我点音乐。Yeah, yeah, 奶声哦哦哦，介绍农产品，今天的题目是凤梨哦耶，好好，台湾2011年农产品大奖，好吃的凤梨哦耶。介绍一下呢，这个凤梨啊，它是产自于了台南的关庙，嗯，对，所以是关庙的特产，哦，也非常不一样。其实凤梨呢，它是产自于夏天，但是呢，凤梨呢，如果呢，它的情境呢，跟感觉换一下，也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呈现。要怎么样子换？来，老师麻烦给我点音乐。老师，当然不是这个啦。暂停。老师麻烦，请给我庙里的音乐。对嘛？希望拿到那个凤梨，让你们的成绩也可以旺旺来。谢谢，加油！记得下次要进去准备分牌。记得，记得，看清楚。来来来，湘池队请分牌。三星。哎呦哎呦哎呦！5、4、3、2，时间到。我的速度非常非常的快啊！我记到一个。哎呦！好，来，元浩队请准备 ，Ready。狐狸茭白笋，水蜜桃，拉拉山茶，狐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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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面上面，这里，茭白笋哈，假芋头芋头芋头，假仙，假仙，慢慢翻，不要紧张，茭白笋答对，是什么？啊，三峡，你在哪里？翻别的，翻别的，番薯，芋头在上面，花番薯超好吃的，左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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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假的，左边，左边，莲雾，莲雾，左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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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竹山，错，竹山，竹山不是莲雾啦，竹山是地瓜，阿里山，阿里山的姑娘，下
你有怀疑他？加油加油！阿里山是姑娘嘛？静一香。哪一个？走。哇哇哇哇！为什么？哎呦，这什么？你们随便翻，快点翻啊！错。知道了，快回来，快回来。山葵在这里，山葵阿里山拔豆，凤梨关庙，关庙拔豆，哎，刚那个什么，番薯，番薯，上面，错，刚这个是那竹山，西螺不是那个竹山，西螺是酱油吧？番薯拔豆，西螺是酱油，莲雾，黑钻石，错，西瓜莲雾，西瓜莲雾，为什么还没看到金牛角面包啊？塞雷，因为被导演吃掉了。青梅，西罗，加油加油！西罗是西瓜吗？我知道了，西罗是西瓜吗？新香，香不是，错翻回去。新香是梅子吧？这题我知道，可是我没有告诉你。西瓜答对，西罗是西瓜。六龟答对，新香，青梅答对，时间到。在这边宣布一下，元浩队这一回合的成绩，用掉的时间是2分05秒，时间快的循环，成绩不好。刚开始的第一回合啊，我们的元浩队表现的不错，分数上呢，时间用的多了少了那么一点点，对，希望呢10秒钟，对不对？希望呢相识队可以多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现在马上攻守交换，进入第二回合。国际巨星易容芳演出的剧作更是不计其数，但剧中角色您还记得吗？第二回合，请帮忙将经典角色演员做配对，大家可要加把劲喽！先请我们元浩队进去分牌。元浩队，请翻牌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哎呦，我不知道的人呢？5秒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各位。第二回合呢，已经改回来了，要先翻上面，再翻下面。箱子队 ，ready， go。诸葛亮，诸葛亮那很有名啊。请进，请进。诸葛亮，错。叶问，金城武的甄子丹答对，梅兰芳，黎明答对，快点快点，不要摆 pose， 错，差那么多，叶问胜吧，阮玲玉，哦，答对，张曼玉，朱元璋，朱大哥，等一下，错，赶快，诸葛亮，金城武，杨贵妃。快点！朱元璋，朱元璋，错。女生，杨贵妃，答对，冯宝宝，嘉庆君，刘德凯，试试看，刘德凯在哪里？看见马景涛，错。不是洪金宝大哥，嘉庆君，错。不是啦，刘德凯翻出来，丫头都乱翻，刘德华，丫头都乱翻，朱元璋。刘文正，试试看，不是，哎呀，错，张晋周星驰，是你个头，乱翻了你啊，唐伯虎，周星驰，周星驰答对，赵云，对对对，刘德华，是刘德华，赵云，刘德华，老母王，快点，多尔衮，周星驰，马景涛，多尔衮，马景涛答对，赶快，朱元璋，洪金宝答对，快点，嘉庆君，刘德凯答对，没想到最后拯救大家的就是你啊！哎，他长得跟刘文正很像哎，刘德凯。各位电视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很想知道第二回合我们刘湘慈用掉的时间是多少？他们用掉的时间是2分01秒。速度加快了许多，而且呢，最后呢是爱成拯救了大家，比之前进步了很多。接下来命运会是如何呢？元浩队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各位，我们马上攻守交换。好，请我们的箱子准备进去翻牌。好。哎呦。
队请翻牌，五四三二一，时间到，元浩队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元浩队 ready go。 王菲队友，李连杰小乔，错，楚留香，左边左边，哎，不行不行，好，来翻回去，哎，这不行，好，慢点，慢回去，先慢回去，先慢回去，对不起，那我再一次，好，来，不行，好，不行，好。小乔、林志玲、冯子、周润发、成龙、答对，真的假的？武则天，好厉害哟！错，哎呦，又是刘德灿，刘德凯，慈禧，慈禧，错，慈禧是谁啊？上面是谁？翻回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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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翻上面，再翻下面哈，不要错了，武则天错。一唱真是绝配呀、啊！我真是。哎，上面是谁呀？先翻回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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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回去。先翻上面，再翻下面哈，不要错了。武则天错。武则天不是林志颖吗？就是他、啊，翻得好啊。周雨瑜，林志颖，林志颖，左下，左下，左下，林志颖，林志颖。梁朝伟答对，廖天星，对对对，林志颖答对，慈禧，慈禧，错，刘德华，快了快了，上面上面了，我知道，慈禧，邱时珍答对，武则天答对，快快快，不要不要，潘迎紫答对，不要，唐三藏谢霆锋答对，嘉庆君刘德凯答对，不错哦，各位全国的观众朋友。元浩队第二回合用掉的时间是1分钟15秒，九万，厉害吗？好不好？9万，跟两队报告一下两回合加起来的总成绩，元浩队加起来是3分钟20秒，箱子队用掉的是4分钟16秒。在这里恭喜我们的元浩队进入奖金分分团。奖金面板上20张牌中，共有1到9数字牌各一张，其余11张接零，请获胜队伍分别翻出5位数奖金，最高逼近10万元哦！欢迎来到记忆大考验之奖金分分卡。我们先从个位数字开始，我吗？上，先试个水温。好，试水温。哎呦！哎呦！我。厉害，一张。个位数字翻出了五，一开始累积的奖金有5块钱，非常的不错。紧接来到10位数字，请问谁来翻呢？好，我来。好，胖胖来翻了10位数字，他一定翻到零的。胖胖加油！好，零。零。紧接着来到了100位数字，请问元浩队派谁？还有多零啊？好，坚持不翻就对了。还是5块钱，是的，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今天的奖金翻翻看，只有我们的元浩队来开始翻牌，他们呢已经翻到了100位数字，目前累计奖金是5块钱，紧接着很快的，我们来到了1000位数字，加油！不知道元浩队，您是要站在那里？加油加油！好，走出来了，你该不会看看又走回去这种老梗吧？5块是好菜头，哎，好彩头，我们要不要加钱？5块钱，5块钱很惨哎。今天有另外一个穿着桃红色的衣服的人说要加码。对呀，5块钱，他觉得看不太多，加一块，在我们这单元你讲出来，不要说我们会骂你，观众口水都吐死你。可以刚刚好分啊，对不对？来，你做主啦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跟你赌，如果呢？我们赌翻数字跟零好了，如果翻开是数字的话，你们输；翻开是零的话，我们输。好吧，我们输的话呢，奶针就做福利女针。什么东西？为什么？哎呦，什么东西？但是呢，如果我们翻开是数字的话，要怎么办？哦，如果相识啊，相识大家也看腻了。喂，不要这样子，在这个地方动出过数对谁都没有好处。你们赢的话，我们丫头做伏地挺身。哦，房子，哎哎，华
我跟你有很熟吗？太棒了，没事就要多做这种梗。不管是你的父母，太棒了。既然两队已经协商好了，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成交。今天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也百般不愿意啊。你只要看到最后，都有福报啊！我们交给当事者自己来翻。你这一下手下去啊，零你做，有数字他做。但是你不要紧张，好不好？压力好大，好不好？千万不要压力大，我压力才大呢。镇定，镇定。好，各位，来这里，我翻哪一个牌？正经一点，想清楚哦。睡了，仔细想一下。可以，仔细想，你可以先摸，不要翻，没关系，摸摸它，感觉一下，感觉它，录一下 ，feel feel feel。心跳好快啊！心跳好快啊！真的。你先要摸哪一个？然后我们大家一起感觉一下，这一个吗？五的旁边。确定，依我非常有经验的想法来说，通常五旁边应该会是零，不会是个数字。嗯，男生自己想一想，你觉得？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到底是男生要做福利挺身，还是丫头要做福利挺身呢？嗯，今天好快哦。还是做福利挺身，也有人把钱带走呢？继续看下去。等一下，确定那个哦。我好紧张啊！丫头，你会紧张吗？丫头，加油，男生！哪一个？你要翻哪一个？想一下。这个好了。这个吗？确定。还这个？你自己决定。你自己决定。这个好了。你不要紧张，反正翻出来有数字就是 OK 的。好，翻喽。好。不错，20000多块钱还不错哦，好不好？其实不错的，好不好？我们先把所有的牌子翻出来，先看一下这两个，这个是我放的。哎呀！各位，这样，这我要特别说明一下，这个酒为什么放在五旁边呢？我对它很有感觉耶，因为是拿来对付姚元浩的，我没有想到他派奶珍出来，好贼哦！哦，贼啊！好贼。三，各位前面观众朋友说的数字都已经开出来，在这边要特别讲一下，乃真呢是第一次参加这个单元，能够翻出数字非常的不错，掌声鼓励鼓励，请两队到前面来。丫头，哎，可怜的丫头在这边呢，今天的这个掌声通通看呢，就把我们20005块钱颁给我们的元浩队。这个也恭喜我们的元浩队，几家欢乐几家愁。丫头，不好意思，请坐伏地挺身。爱陈念旭，陪他坐。我当然陪他坐啊，开玩笑。男子汉，你能坐两下，好，我们就跑跟你跑到两下，好不好？好，对啊。丫头先加油，好棒啊，你很厉害耶。哦，直接上来，哎呦，再上去，下去，再上来，起来。坐，大家记得周一至周五晚上7:30，也要锁定我们好看的《新兵进行曲》。